快被逼疯了，我都快被逼疯了，知道吗？真的快被逼疯了。就是你会也得会，不会你也得会，你不会你还得会。发牌。乌鸦坐飞机，坐标9变801，是支付007，释放当代解放西，是酒精副作用，浮夸展现实朗诵，是萝莉与解控，今晚黄粱有美梦。发牌，爱爱，晒晒，买买，发财，宝宝们，发财，发财！哇塞，谢谢债主宝宝的亲吻。债主宝宝，你知道吗？你今天是第一个亲我的人，脸都快红了。感谢我债主宝宝的亲吻，来了来了！你选了怎么不跳？别着急呀，哥，先去吃点热豆腐，多看我一会儿不行吗？我没那么丑吧？谢谢，感谢100宝宝的棒棒糖。来喽！100宝宝，准备好了吗？我来带你上车了哟！来了来了，帅，好帅！1010，你好帅，好帅好帅！嘿，不接又发快，帅，真帅！英气潇洒又豪迈。1010宝宝，拜拜！我们下车了哟！谢谢债主宝宝，来接我们债主宝宝先上个车。债主宝宝，准备好了吗？我来带你上车了哟！来喽来喽，帅，好帅！我债主宝宝你好帅，好帅好帅！嘿，腹肌又发快，帅，真帅！英气潇洒又豪迈。债主宝宝拜拜，我们下车了哟！谢谢我债主宝宝的亲吻。昨天第一个亲我的是谁？反正不是你。我昨天的初吻已经没有了，今天的初吻也没啦。我只记得今天，我不记得昨天。今天的初吻是我们债主宝宝。咋了？咋了？刚开始过来的时候又说是这个什么，后来又说团购不让我们带走，只能在这吃。可以可以，没事。问他，这一会儿这不行，一会儿那不行。我吵他，我吵他，不好意思，别生气。你说团购不能打包，你让人家，你是跟人家打包一个吧，没事儿。上面有上面写着你给人家，没有写这个规则，我不给你看了。你给人家打一个嘛。来了为啥来？来了之后没座位，没座位之后让我们在这等，等完之后我们说那我们不等了，打包带走。又说不行。你给人家道个歉，人家咋说是顾客嘞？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你们听见了？你们听见了？我太难了。你们说难不难，宝宝们？唉，我太难了。我正在这播着嘞，然后在这指着我差劲什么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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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又要给我差评了，这不去球了吗？不是，他要打包用的是我们那个抖音上面团购的打包，知道吗？你们听见了？我还以为你们听不见呢。哎呀，真是的。给我5星差评，哎，伤心了，伤心了，以为冲过来手撕我呢，那倒不会，就是人家没有体验好就不得劲，知道吧？真是的，哎，对，它是团购，因为店里面这会儿爆满了，知道吧？店里面爆满了，没有位置，然后就是说他要打包。打包的话就不能用团购，因为团购上面便宜嘛，然后他就生气了，知道了吧？关键是要给我差评了。